好的，各位同学们，大家早上好。那么今天呢是香港时间3月16号，目前是早上的10点。那么欢迎各位同学们来到我们的直播间。今天呢是阿哲在本周的第一场公开直播课程。那么在开课之前，我们依旧呢测试一下设备，也看一下大家呢是否准时来到直播间。那大家呢可以回复个1，如果声音画面是正常的话，并且呢你现在是在直播间内那么准时来到阿哲的直播间，那么也可以回复一个1。阿哲呢是在每周的周天周一的时候，香港时间早上的10点开的公开直播。那么如果您是新同学，那么这个时间呢以后也可以经常关注。那么阿哲呢没有其他的一个请假的话呢，都会在这个时间段开播。好，那么声音画面是正常是吧？好，那么我们就准备开始本周课程的一个分享了。那么在美股市场当中，上一周或者说本周，基本上还算是有所缓和了下跌。整个市场虽然依旧是收跌的，但是在周线上出现了一个长长的下影线。周五呢出现了一个强势的反弹，一周下来基本上都是以震荡为主，除了周一出现了明显的下跌。那么在下周是否能够延续周五我们的一个强势反弹呢？这是我们在下周是比较去关注的一个事情。所以我们会在今天依旧对于指数做一个比较详细的分析，然后到了明天我们再讲一下个股的交易方面。好，那么我们看到目前的一个市场，阿哲把这个屏幕放大一点。好，现在大家呢可以看到这个大屏幕，这是一个纳斯达克指数的图表。那么纳斯达克指数当前的一个股价走势其实不是很好。因为它在短期、中期和长期基本上均线都是下行的，也就是说整体的一个趋势呢都是往下运行。我们可以看一下，图表当中的均线呢，阿哲用的是3条，一个呢是5日线一个呢是34，一个呢是170，那么分别代表短期、中期以及长期。所以这3条线目前呢都是红色的三角，说明呢它都是比昨天的一个均线要有所下移。那么5日线呢是持续的时间最久的，10来天了，已经是3周时间都是往下。像34天线也差不多，也是持续了2周多。而我们的170天线呢是在本周才开始出现了往下的拐头。那么这个位置从周一开始，这个170天线就开始往下拐了1周多的时间。好，那么我们之前有说过，170天线它如果保持一个牛市的环境，它应该是往上的，是吧？170天线牛市当中它应该大体是往上，并且它应该有支撑的效果。你会看到曾经的美股的走势当中，是不是以170天线为上涨是多数的？包括像这些位置，哪怕有时候可能行情不是很强势，170天线大部分还是上行的。而当170天线可能往下行被有效跌破的时候，这一段行情往往我们说容易走出熊市这个熊市呢可能分级别可能呢这个我们说的是主要是日线上的熊市，是吧？好，那么像当170天线如果是持续的长久的它被进行一个下行，而股价在它下方是受到压制的、有压力的，这种就铁定是一个熊市，而且是一个容易走出比较漫长的熊市。那么像最近或者说这些天来，我们这几年来基本上170天线，我们说过如果你是用附图的，或者说你这个用任何的软件都可以，你可以去看一下，基本上170天线都没有拐过的。从这一个行情开始，就从这个位置170天线往上拐到现在2年多时间，它其实一直都没有往下拐过它一直呢没有往下拐过。它的表现其实就是，如果你用附图，就是这一条线它的上方这一个三角170旁边的三角，它一直是绿色的，也就是说它每天的170天的均线都是比上个交易日比昨天的170的均线的价格要高一直保持到了本周开始，由周一开始这根大阴线，好，一根 K 线砸下来之后，这5天时间170天线都是往下行。
我们不是说170天往下走它一定会进入熊市，但是呢，它至少不是一个强势的牛市当中了。像之前一直它都是往上行，不管怎么下跌怎么暴跌啊，它都没有往下走。包括像这一次的下跌，前面这一次上一年8月份时是不是跌得也很凶啊？但是当时的170天线也还是往上行的，也是没有拐头的。好，那么我们在上周的公开课程当中，我们讲过170天线，如果它想不往下拐，而是要往上拐、往上运行，重新回归到我们的一个牛市当中，重新的运行上行，它要满足哪些条件？它是不是要比之前的某一天的价格是要大的？还记得吗？就170天的均线要怎么样才能够往上拐？我们是可以很容易去算出来的。这个算法大家知道吗？如果你是知道的，你可以回复一个170如果你是不太清楚的，你可以回复个0，就是170天均线它到了哪个价格水平之后，它会往上拐，以及为什么之前的170天线为什么一直是往上走的，它没有往下走？为什么最近这5天，最近的本周的交易日，它开始会往下走了？那什么时候它会往上走？我们在上周的周一的时候是吧？应该是周一的公开课，周一的直播当中有讲过怎么样去看。知道的回复170不清楚的回复个0回复0的应该就是可能最近才关注阿哲的当然阿哲看到有一些老同学也回复了0，那可能是忘记了，隔了1周时间因为阿哲就讲了那1-2次嘛，隔了1周时间可能忘了。那么阿哲现在就再次讲一讲。我们首先你要先明白，不管是170还是5天线、34天线，它的逻辑是一样的，就它的计算方式是一样的。就是比如说5天线，那就是这5天时间，就是取了5天的时间的收盘价，5个交易日的收盘价，就是把最近5个交易日的收盘价我们加起来除以5，就是一个5日均线当天的数值。好，那么我们来看到目前。比如说这个高点就是当时2月20号纳斯达克指数拐头的前一天，也是这一个股价上涨时5日线最高的位置。你只要明白了为什么它这里会往下拐为什么这里会往下拐，那你就会知道170呢它什么时候会往上拐。好，那么我们取一个时间。好，我们从这一个高点，就是这一天5日线最高的价格，它这一天往前的5天在哪里？5根 K 线，就包含它包含它，是不是？这里是1，是吧？这里是1，好，这里呢是2，这里是3，这里是4，这里是5，这5根 K 线的时间。那么阿哲要想换一个，为什么它这个里面显示的是4根？换一个其他的。换一个时间，1、2、3、4、5，它这个数据统计的不太好我们换一个算了，我们就自己加1天它这里显示的是4根，可能它排除掉了刚开始的起点这一根，显示的4，后面呢我们加个1就好。好，那目前呢你所看到就是1、2、3、4、5。好，这里呢有5根 K 线，那5根 K 线的收盘价加起来除以5，就是这一天它的5日线的值，好，它的一个5日线的值。好，那如果说那前一天的5日线的值呢，那就是把这一个方框往前移它的一个标本就是从这一个方框往前移，那就是这5天的值，它加起来除以5。好，那如果是高点后的右边呢，那一样的就是把这个5天的方框往后移，是吧？好，那你会发现我取的值就是这5天的收盘价除以5，就是当时5天线的数值。好，那么我怎么知道5天线的数值走到这里之后，明天会不会往下拐？那你看一下我的样本，我这5根 K 线的样本有什么不一样吗？2天时间有什么不一样？大家能够看得到吗？这个不好画好，就现在5天在这里，
好，那我现在呢，我把5天往后移啊，往后移一下。哎，这还不太哪个，是吧？现在有同学说了啊，不用阿哲去强调，就它其实变化不大，就它的一个样本变化不大，是吧？啊，这个还不如不用它。好，那么阿哲直接画了，是吧？本来呢5天是这样的，本来呢看的是这5根，是吧？本来看的是这5根，算出了这一天的5天线的值。好，而后呢，往后一天是什么？往后一天它的方框就是取到这里了，然后算的是这5天的收盘价的平均的值，是不是？它这一根被去除掉了，然后多了这一根，那也就是说，平均数来讲，它的一个样本库其实只有一个变化，中间这4根 K 线其实一直都在。不管是昨天的5天的值，还是今天5天的值，这4根 K 线的收盘价其实一直都统计在了我们的平均数的计算当中，它只有一个变了，就是这一天的收盘价和前面这一天的收盘价，它的值变了。那也就是说，5天线这一天的5天线，它的数值怎么样才会比昨天低呢？就是这一天它的收盘价要比这一天的低了才行。大家注意了。就是这一天的收盘价比这一天低了，那么就可以了。它只要比它低了，那么今天的5天线的值就绝对比之前的5天线的要低，因为它只有这么一根 K 线是不一样的，在样本库里面啊，在它的计算里面只有这一根是不一样的。好，所以呢，我们怎么知道这一天它的5天线会比昨天低了还是高了？你就往前看一下，是不是它和它比？那么是几天前？有同学说4天前，是几天前？大家现在看一下，就这一天的5天线的值要比昨天的5天线要低，那它得要比它之前几天前的 K 线收盘价降低。你回复一下啊，你觉得是多少天？这个数值是多少天？是多少天？就是5天线的均线，它要比昨天是低的，那么它应该是和几天前的 K 线比它的收盘价，它比它的收盘价高，那就是高了；比它收盘价低就是低了。所以应该看这一根 K 线的1天前、2天前、3天前、4天前、5天前，是吧？所以5天线的数值高低是看这一天前面第5根，就5天前的那根 K 线，是吧？也就是说，看的是5天前的那根 K 线，收盘比它高，5天线就依旧往上走；收盘比它低，5天线就往下走。所以为什么最近的5天线一直往下走？我们说股价的趋势变化它是会递进的嘛。我们想要知道170天线会不会往上走，其实它很简单。当170天线如果能往上走的时候，它必然呢这个阿哲怎么好？它必然呢它的短期线会往上走，是吧？你说170能够往上走，那么肯定呢5天线会往上走，34天线会往上走。好，那现在呢我们就说了5天线它为什么不能够往上走？现在一直都是往下走的，因为每一根 K 线后面的收盘价，看到往前这一根 K 线，是吧？我们说这一天和它比，那它呢就和它比，那你会发现为什么5天线一直在往下走？换一个颜色啊，所以它和它比。是不是收盘降低了，5天线就降低了？好，它和它比，是不是收盘也是降低的啊？那么我们继续，3和它比都是5天前啊，它呢和它比，是吧？好，那么这一天5是吧？是不是和它比？好，那么这一天6和谁比？6是不是和这个1比了呀？好，所以开始从这个7开始，是不是和它比？好。8呢和3比，9呢9和谁比？9是不是和4比？是吧？9和4比。好，那么这根10呢，它是不是和5比？好，那11呢就和6比。那么12呢？12呢就和7比。阿哲没有数错吧？1、2、3、4、5啊，没错。13和谁比？13呢和这个8比。好，那14呢和9比，那15呢？15呢是不是和10比？好，所以你会发现的是，
为什么5天线一直往下走？因为目前哪怕这一天它很强势，它涨得很强势，但其实它这一天和谁比啊？1、2、3、4、5，所以它和它的收盘比，所以你会发现5天线呢在本周它也没有转。那请问下周的5天线要拐头向上，难度大还是不大？就是5天线下周如果收盘价要往上拐，就是5天线下周往上拐，难度大还是不大？觉得大的回复大啊，不大的回复个小啊。就5天线，我们现在说的5MA， 我们没有说其他的，我们说的是5MA， 就是5MA 在下周往上拐，难度大还是不大？你想想，下周周一和谁比？下周周一和谁比？下周的那一根 K 线，它是不是和1、2、3、4、5，是不是这5根 K 线？第5天是它的收盘价，它的收盘价在哪里？它的收盘价是一根阴线嘛，所以它的收盘价在这里。下一根 K 线啊，这难度还大吗？它这难度还大，它得要跌2个点，它得跌个2、3个点，它得跌3个点才会跌破，大概率，这难度还不大吗？你说周一再跌3个点，所以这难度有点，不对，这难度很小，是吧？它的收盘价，周一的 K 线收盘价只要在这一个5号 K 线收盘价之上，它5天线就往上拐了嘛。还不能理解吗？就这个难度你觉得很大吗？也就是说从周一的收盘价你要往下跌，你要跌到这之下，你才能够5天线继续往下走。那周一得要多大的一根阴线才行？是不是又来一根3%的下跌？是吧？又得要来一根3%的下跌，你才能够这5天线保持下行，这难度不小吧？不小吧？啊，不是，这难度。这个就我说下跌的难度，就维持5天线往下行的难度是很大的，但是它周一往上拐的难度不大的，所以周一大概率5天线会先往上拐，是吧？那么而后再会跟着我们去看34天线什么时候往上拐，170什么时候往上拐，是吧？5天线呢，下周大概率啊，不能说100%，因为不能说周一就不会大跌啊，但是我们会知道的是，只要它不要跌超这一个价位就行了啊，所以周一呢。80%、90%会5天线往上拐啊，没到100%，但是80%、90%吧。好，那么你明白了这一个情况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就如果是170天线，那么是不是道理是一样的？就是170天前的那根 K 线，就是今天和170天前的那根 K 线，你比一下。它的收盘价，你就知道170天线它究竟是往下的还是往上的。好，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一个位置能不能好统计一点。好，目前呢看到图表当中是145根 K 线啊。我要统计一下，前面170差不多应该在这里，171，那就再过来一天。好，现在呢你会看到啊，7月10号到3月11号，它的 K 线是170，也就是说，从这个最新的周五的这个阳线啊，就周五的阳线170天的 MA 啊，它怎么样呢？为什么还在往下走？那么我们就看一下它前面170天 K 线，170天前那根 K 线，好，是在哪里呢？是在这里。那当时是不是刚好在一个高点的位置啊？所以它的收盘价呢是在这，我们把这个收盘价画过来。好，所以目前170天呢，它的一个对比就参照的那个价格是在这里，是在前面的高点这里。所以170天线呢，目前还在往下走，因为收盘价还是没有比170天的那根 K 线要大，要高。好，那么我们就会知道的是。在下周周一的时候和谁比？本周周五呢和它比，下周周一的时候和这根阴线比，而后呢在周二的时候和这一根阳线比，周三的时候和这一根长上影线比，周四的时候
和这一根 K 线比啊，这根小阴线比。好，周五的时候和这一根当时跳空大跌的 K 线比。好，那现在有个问题啊，就下周哪一天啊有可能啊，就下周如果它上涨啊，它涨5天，下周如果上涨涨5天，它哪一天更大的概率能够170天线往上拐？是周一还是周二、周三、周四、周五？就170天线。周一到周五哪天更大可能啊？它有机会会往上拐。好，那你说为什么本周周五它这个170天线往上拐不了？那你看吧，它得涨到什么程度啊？它得涨到这个价位之上170天线才会往上走。所以你觉得可能吗？它不可能。你说指数拉出这么一根大阳线，可能性不大吧？好，那你说下周周一呢？周一还在这个位置附近。说周一呢收盘价在这里，周一它得要涨到哪里？它得涨到这个地方。就周一的时候它要涨到这个价位，就目前画的这个价位。你说周一一根阳线涨到这里，可能吗？可能性是不是很低很低啊？基本不可能啊！所以呢，周一啊这个170它不会往上拐。好，那周二呢，我们就把周二的收盘价画一下。周二的收盘价当时是在这里，那就更高了。你说周二给你涨2天，你2天时间涨到这里，2天时间收盘价在这里，是不是可能性也不大？那包括我们说的周三也是一样的，周三、周四基本上收盘价差不多一个价位，都在这些位置啊。所以到了周五开始不太一样了，周五难度降低了，因为周五的收盘价在这里。周五的收盘价在哪？周五的收盘价也就在这一个阳线的开盘附近而已。也就是说，你如果涨5天，你涨到这个价格之上，是不是难度会低很多？难度会低很多。所以周五170天线是有机会能够往上拐的，在本周，但得要反弹力度够强，它能够维持周五的时候能够收盘站在这个价位之上才行。这个价位是多少呢？我们看一下，这个价位呢就是这根 K 线。当时跳空7月17号啊，就是2024年7月17号周三的这一天，它的收盘价是17996.92啊，17996.92，而它只要在本周的时候，本周周五收盘在此之上170天的 MA 呢，它就会往上拐。而因为当时的行情，这一段行情它一直都是往下跌的，也就是说后面的股价收盘价基本都比这一天的收盘价是降低的。那么如果在本周周五的时候，它能够让170天线往上拐，这个反弹力度够的话，那么后续保持170天线 MA 一直往上走，它的难度是不大，是不是它难度不大的？因为你会发现，当时这波行情的标的，它当时的参照是一直往下单边下跌，是跌得很厉害的。也就是说，周五它只要收盘价能够收在这一根 K 线之上啊，那么后续保持170天线重新回归往上拐，其实是比较简单的一个事情。所以本周你要关注一下周五那天的收盘价。现在能够明白吗？170天怎么往上拐的问题，以及它何时会保持往下拐，没有问题的，回复个170。这是我们说这个均线比较简单的一种计算方式啊。它的不是说阿哲它往上拐就一定好吗？往下拐就一定不好吗？我们说的不是这东西，我们是对这个指标，对于均线，我们更进一步的认识。而至于更进一步认识之后，我们是不是能够有一定的判定？就是刚才阿哲说170天线在牛市当中应该是有支撑的，而后它应该持续的往上行。那么在之前为什么一直往上行呢？你就会知道原因了，因为它当时每一天的收盘价格都比170天前的收盘价格是高的。所以为什么说170天线如果一直往上走，那么这就是一个牛市。你想想，每天的收盘价都比170天那个时候买进的价格是高的。
那么是不是说明一个中期、长期的人，如果你长期持有在这种市场当中，你基本是获利的。只要你不是说我买了第二天赚了就卖，那是不是我持有170天在这种市场当中，是不是我基本上大概率是赚的？你看，哪怕是这样的下跌，170天线也还是在往上走。那么也就是说，哪怕是这样的下跌，它每一天的收盘价还是比170天前的收盘价是高的。那你170天前买进的人，特别是一些机构长期成本持有的人，是吧？你说散户买170天拿着不动啊，少比较少，但是你说机构拿170天不动，说很多情况下是满足的呀。所以很多时候170天它保持上行时，就说明很多机构它的整体是获利的，而后它一直保持。那么这种情况下，其实是很多获利的大资金，而现在开始170天线它的收盘价往下走了，那是不是说很多大资金有一部分开始有亏损了，或者说有一部分呢可能跌到了它的成本价附近？当然对于散户来说没有太多关系，因为散户他不可能说100多天前拿着到现在一点不动，它的成本应该会有波动的。我们说的是一些大资金机构啊，那么170天前的那一笔大资金，它的成本可能就被跌破了，那么可能对市场就不太好。好，那么假如170天线能够回归往上走，那么这里呢就是一个普通的往下拐了一周而已，它的影响就不大。那么牛市就还在进行。我们说牛市进行时，或者说熊市进行时，它的要求是什么？我们是不是最近一直在讲这个熊市进行时？它的要求是3个，就是满足一个呢，它有可能进入熊市。如果都满足了，那基本上现在就是熊市无疑了。好，那么第一个就是170天均线有效跌破，第二个是向下1倍空间就是跌破了170之后呢，还往下再跌了1倍的空间。好，第三呢是170天线它保持下行，它保持向下并且开始产生压力产生压力。好，所以这个3个条件一旦你发现你所处的市场都对得上的时候，或者说你所处的股票都对得上的时候，那么你这只股票就是一个开始走出一个波段性的，并且是中长期波段性的下行市场比如说大家很关注的一只股票，看一下AMD超微是吧？这是大家很关注的。那你会发现最近它这种走势下跌很多人是一直扛的。阿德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很多人是一直手中拿着 AMD 是一路扛下来的。好，那现在大家我们直播间当中有多少人是持有 AMD 的嘛？就有没有人是持有它的？有的回复个 yes， 没有的回复个 no。阿哲发现他的这个虽然他的股票走势一路下跌但是很多人还是有持有的。就之前有跟一些同学有交流过，这个他们好像很多都是持有 AMD 的，而且成本都不低都是很高的位置买进之后，这一轮下跌一直拿着的至少阿哲呢发现是挺多的。好，那么我们来说一下，就刚才那3个条件你对一下，如果你对得上，那基本上这个股票它的空头走势是很强势的。好，那么我们来看到170这个均线，就正常来讲，如果是牛市，如果这只股票是很强势的多头，它应该保持170天线是往上走的吧？好，那么或者说股价呢，应该是基本是在170天线之上。好，这样的话呢，属于一个大机构基本能够有所获利的状态，他们没有理由去继续去出货或者说去走，它还是会成为一个机构可能去布局的一个标的之一。好，那么我们看到这些位置是不是对于170天线跌破都不是说特别有效？首先第一个，什么叫跌破有效？跌破有效就是跌破第一天，跌破第二天，就股价的收盘价在170天线下收了2天。好，那么第二天的位置如果再次被跌破，那我们属于170天线开始算是有效跌破了。好，也就是说它满足熊市进行时的第一个条件。那么第二个条件就是往下跌1倍空间，但是这里呢是没有跌破的，所以呢就不用看了，因为它都没有跌破。后面股价上涨时170天线呢还是往上走的，而它上涨时呢是没有出现压力的，
所以这一波的下跌呢是不会改变我们所说的趋势的，或者说它的趋势呢还在牛市当中，它是属于牛市的底部的位置。好，那股价后面又跌到这个位置了，我们看这里跌破了第一天，跌破了第二天，是吧？这里是不是出现了跌破一天，跌破2天？好，跌破2天的低点呢，我们就出现一个防守位。好，如果再跌破，你会知道下跌空间呢是还有的啊，还有的，还有多少呢？还有1倍。就如果它在1倍空间内能够有明显止跌啊，那么我们觉得牛市还有机会，还有可能在。因为它跌破，它只是属于这个熊市进行时，就刚开始有可能会牛市步入到熊市当中，但它不是绝对的啊。你不能说这根 K 线被跌破了，好，市场就变成这个熊市了啊。牛熊之间呢，不是说完全由一根 K 线决定，但是趋势呢有可能因为这个一根 K 线而导致雪崩的开始，但只是开始啊。好，那么怎么看1倍呢？就是股价的这一个高点到均线的位置，大体你最好能够去具体算一下，就算一下这根 K 线的高点，就是跌破之前的这个高点跌破之前的高点，不用最高点，就跌破前的高点就行。好，跌破前的高点开始往下看这个均线，正常的操作你相对谨慎一点，精准一点的，你就看这一天的最高价格111.31，然后呢你再看一下170的价格是不是102.134，那你可以2个减一下，然后减了之后你就会知道这一段空间是多少了你再把这个数值呢再减一下，是吧？往下去投射1倍的空间大体呢就我们现在就不算啦，大体在这里，是不是我们简单画了一个高低点？那么这里呢大概是93.0245左右0249左右，当时的低点是碰到了94.115左右大体如此。不是说一定要等，我们只是说它有这个机会跌到，或者说我们说是底下2倍空间会有一个比较强的支撑，但不是说这个支撑呢在那里，它一定要跌到那里它说跌到一半的时候突然往上再次回到170天线可以吗？可以就它没有跌到1倍空间，它没有跌到这个支撑我们没有到这里呢去观察的机会，它直接中途呢就往上走了，那么它重新把170当成支撑的继续往上走，那是不是也可以不是说跌破之后一定它2倍它一定会跌到，而是说2倍的位置如果有一天跌到，它将是一个再次的观察点，因为它正常来讲如果还没有进一步步入到熊市，它应该会是一个非常强的支撑位，能够理解吗？能够明白的你可以回复个1，还是有点不太懂的回复个2。现在怎么可能是反转？现在周五就涨一根阳线就反转了我们说不会因为一根 K 线的跌破就牛市转熊市，它同样也不可能说因为一天涨得比较强势你就直接由熊市转牛市是的 AMD 是比较明显的下跌走势我们在说熊市进行时，就是它目前在进入到熊市，你不是说在一个价格之下市场就直接进入到了熊市在那个价格之上它就是牛市，不是的，而是说在那个价格之下呢，我们以这种熊市的角度去观察市场，在一个价格之上呢，我们以这个牛市的角度去观察市场不是说市场呢因为你的方法而改变，你不能说阿哲好跌破之后呢，市场因为阿哲的方法进入到了熊市突破之后呢市场因为阿哲的方法进入到了牛市不是的。没有你说的是现在的市场吗？现在市场哪有到170？现在市场到170了吗？没有刚才我们才刚讲了170怎么往上拐的事情，它连往上拐都没有拐，它怎么会到170呢？是吧？然后你看到 AMD 当时这一个位置的走势好的地方在于它的这个170天线是一直没有往下走的，你知道吗？就170天线当时 AMD 这里是没有往下拐头的，它一直是往上走的，所以其实整体趋势问题是不大的。好，这种情况下它跌破之后是不是1倍空间好，1倍空间是不是确实是有一个支撑？那么就说明这个牛市可能还没有死透，这个牛市呢还没有彻底的结束，
所以在这里出现了绝处逢生啊，170天线呢一直往上走，股价呢没有在170天线产生过压力，大家注意了，就当时它是怎么面对170的，直接就突破上去了，是吧？它跌到170还会有支撑，但是它突破170的时候是没有压力的，是吧？你会看到这个170在这里 ，AMD 当时突破是没有受到压力的，它从底下往上走的时候是没有压力的，突破是不是没有压力？回踩反而有支撑的，当时跌下来这里是反而是有支撑的，它跌破之后上来是没有压力的。你会发现有出现日线上有出现压力吗？是没有压力的，所以这是一个比较好的现象啊。好，所以当时这里呢是差点进入到熊市，如果2倍空间继续跌破，那么170呢将会容易拐头。好，那么后续呢又在这里重新走了一波上来。好，那我们继续来看170啊，股价呢在这里是不是正常？我们说牛市就是170有支撑嘛，是吧？170有支撑。好，正常往后走，这里是不是又跌破了？好，请问目前的170天均线有没有出现有效跌破的迹象？有的回复个 yes， 没有的回复个 no。就股价走到这里了，那么它的收盘价，像之前收盘价都没跌破，那肯定就不用看了，是吧？收盘价都没跌破，那肯定就是支撑有效。那现在呢？我们刚才说怎么看来着？是不是这是1，这是1，好，这里是2，这里是3，啊，这里是1、2、3，是吧？收盘跌破的第一天是谁？是不是它是第一天？就它的收盘价跌破了，它是第一天。好，这里是第二天，啊，收盘跌破1天2天，好，第二天跌破了，那第二天之后又被跌破了，那我们是不是知道这一天开始有点风险呀？要小心一点。那怎么小心啊？就是从这一根 K 线，2号 K 线跟当前的市场是一样的，就是2号 K 线的底下啊，甚至呢说2号 K 线的低点被跌破之后，它这一天的高点之下的空间啊，不管是涨是跌，都以熊市来看，就是市场不一定会进入到熊市，但是我们以熊市来看待当时的股价走势。它在之前呢，上面我就用牛市来看，怎么用牛市来看？就股价下跌时呢，我们去找支撑为主。我们去找支撑为主，哪怕呢有时候破位，我们依旧呢是以发现机会为主。但是如果出现的是跌破了啊，170有效跌破了，那么开始在这一根 K 线底下，不是说市场就进入到熊市，而是我们的思想开始以熊市来观察目前的市场。那后面的股价不管涨是跌，只要在2号 K 线的高点之下，我们都认为它是熊市，除非到2倍空间时它有支撑。亦或者是它能够突破，因为某一次反弹突破2号 K 线的高点，那个时候我重新转变回牛市的思维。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股价走势，是不是没有啊？也就反弹了一下，是吧？从这一天开始，我们说从2号 K 线的高点之下，就它跌破之后，市场不一定会走熊。那么阿哲要特别强调一点。很多同学学了方法之后，就会有一种奇奇怪怪的思路，就是阿哲在上周分享的这个观点，就是在它之下，我们说我们以熊市来看待，有同学就认为啊，是不是跌破之后这里就熊市了？不是这个意思，市场不会因为啊你的某个方法啊出现了条件，它就一定会走熊，是吧？你说一定跌破这根 K 线，一定就是熊市了吗？突破那根 K 线一定是牛市吗？不是，你改变不了市场，你只能改变你自己。你怎么改变自己？就是我什么时候用牛市的想法，用牛市的思维去操作，我什么时候用熊市的思维我来操作市场，是不是？牛市当中尽可能找做多机会，熊市当中尽可能找做空机会。那牛市当中的下跌呢，尽可能我们是说越跌越去找买点，熊市当中呢是越涨越是找卖点。任何牛市当中的下跌呢，首先以回调来看待；任何熊市的上涨以反弹来看待。这是一个思维上的改变，就是你改变的是你自己。好，所以这根 K 线底下，我们用熊市的思维来看，那么只要是上涨反弹，它只要反弹的力度不超过2号 K 线的高点，我们认为它就还是熊市。那么它是熊市，那么我们的思维就是它是反弹就要小心，那么你就不能去随便的去抄底了。在这一根 K 线被跌破之后，就不能随便去抄底了
而是找做空机会，以及哪怕要做多，也以反弹小仓位为主，能够明白吗？现在阿哲讲了很多次了，阿哲这个重复了很多次了，都快被可能有同学认为阿哲很啰嗦了但是阿哲要讲清楚这个观点，明白的 OK 的回复个 OK 是这个意思。就你千万不要认为你学了一个方法，这个方法就是它突破了就一定会涨，跌破了一定会跌，不是，而是突破之后你可以看涨，跌破之后呢你可以看跌，但究竟涨还是不涨，它不是因为你的方法而产生的结果。就如果这个逻辑你能够清楚了，你就不会有那么多奇奇怪怪的想法了为什么那一天突破它不涨，那一天突破它能涨那一天跌破它不跌，那一天跌破它能跌，就没有这么多奇怪的想法了。你只会想到的是我的交易策略是如何的。突破了能涨那就赚钱，是吧？我买了突破之后又是买点了，那我买了之后这次不涨了，那我就止损。所以你不要去想着这一次买了赚钱，下一次买了会不会赚钱呢？这一次买了赚钱，下一次买了怎么就亏了呢？就不有这么没有太多效果，或者没有太多用的一个想法。因为你想再多，你改变不了市场它下次呢还是不以你为中心。好，所以从这一天开始跌破之后呢，只要它反弹的力度不站回来，那么我们就说它只要不站回来，它只要不把170呢重新变成支撑，那么往下怎么看？往下看1倍，往下的支撑呢，它只要不改变，这个往上就是我们看一下最高点在哪里最高点是哪根 K 线？7月11号是 187.11， 7月10号是 187.28所以是这一天。好，我们把这一天最高点画一下，187.28嘛，然后往下感谢大家的这一个贴纸感谢我们同学 Ten。这个方法可以用到各个股票不止指数。现在大家所看的不是指数大家看的不是指数，现在你看的是 AMD。现在我们用的就不是指数现在看的是 AMD。好，那么2倍空间在哪里呢？2倍空间是不是在这里？是不是在这个地方？我们没有算得很准精准的话你要去算一下，就简单画一下这个高点到170的线嘛，然后往下投1倍，所以这叫做往下1倍的空间，就是股价呢它跌破了2号 K 线之后，低点被跌破了。好，那跌破之后呢，我们说只要它后面不产生重新回归牛市。什么叫重新回归牛市？就是它又突破了2的高点，是吧？又突破2的高点。好，那170呢又变成了支撑，是吧？它没有压力。那么这种情况下会怎么说？这种情况下就不管了，你说一定跌到2倍，那肯定不是。我们只是说2倍在持续下跌当中，如果跌到了，那么它会有一个比较不错的支撑，而这个支撑呢有机会告诉你牛还在那怎么样牛还在？就是它只要跌到这里能够回归牛市，是吧？突破170的高点能够170突破之后没有压力就行了。好，大家告诉阿哲这一波反弹很强势吧？是我们现在也在期待指数能够有这么一波反弹，但是请问的是这波反弹能不能改变目前的市场的趋势？就是这波反弹走到这个高点的位置能不能改变？能够改变，能够让你从熊市思维重新回归到牛市思维吗？可以的，回复一个 yes， 不可以回复个 no。 我们现在讲的是 AMD， 特别是手中持有 AMD 的同学，你等一下你这个逻辑清楚之后你就看一下现在它的走势，你就明白了。是不是没有首先它没有突破前面2号 K 线的高点，也就是说它呢还在我们所说的这个熊市的思维里面，它没有突破2号 K 线的高点，它也没有站在170之上，它反而是有了压力。什么叫压力？刚才我们前面所讲的这个就不是压力，是吧？刚才这里是不是出现了突破它遇到170是直接突破了它遇到170是有支撑了，它遇到170是直接突破了，这不是压力。什么叫压力？压力就是股价走势，它走到这里的时候开始170有压力，
它出现一个长上影线啊，它2号 K 线呢不能突破，它170呢站不上去了，这个叫做开始有压力的表现了。好，那股价呢后面这个2倍空间其实一直没有被跌破，而后你会看到170天线在干嘛？在走平了，它没有一直往上走了，是吧？它是不是在走平了？说明现在开始170天线开始往下走，说明今天的收盘价比170天线前的收盘价降低了。也就是说，开始有那么一些长期的资金，如果是170天附近去进行建仓的人，去买进的人，他一直没有动，甚至呢可能在加仓的同学，好，他呢在这里他已经开始跌到成本了。所以很多长期的一个投资者在170开始往下拐的时候，是不是有些筹码开始有一些亏损了，开始跌破它的成本了？好，那么我们来看到后面走势能不能突破这个位置，是不是开始突破了？好，开始突破2号线了，但是突破之后有站稳吗？突破之后是不是170后又跌回来了？所以价格走势在2倍的空间是有一个比较强势的支撑是没有问题的吧？现在大家明白了吗？就是正常它应该会有一个强支撑，很多跌破170即将牛熊转向的时候，2倍空间会有一个比较不错的支撑，它能够产生不错的一个反弹。这种反弹呢，哪怕是熊市当中的反弹，它也是能够去操作的，只要空间够大。好，那么我们来看到股价的170天线是出现了突破之后又回来了啊，突破之后啊又回来了，是不是整体有出现吗？170天线往下走了吧？这个位置170天线一直往下走啊，所以我们要注意的是牛熊当中的思维，在跌到2倍的时候，它产生了这一波反弹，这一波反弹它在170天线附近，虽然说有突破啊，到这里开始你说哎突破了，但是回来是不是没有支撑啊？突破了回来又跌破了，所以整体来讲，当时 MD 呢就是在这种很纠结的状态啊，它这个牛呢没有死透啊，熊呢没有完全进入啊，所以产生2倍空间的一波反弹。但是最后你会发现170天线呢还是往下拐了，170天线呢还是没有支撑，反而出现了压力。当时这里170有压力，是吧？这里开始突破啊，又下来了啊，突破走没几天又下来了，这里突破又下来了，是不是170天线开始往下走，然后有压力？大家还记得熊市进行时的这句话吗？第3句话啊，首先啊，当然你不是说1、2、3刚好按部就班来，你会发现 AMD 它就不是啊。AMD 的话呢，它是170先有效的跌破，而后呢再到第3点170呢开始下行出现压力。好，那么第2点是还没有达成的，当时这里还没有达成，那你再看一下后面怎么走，后面2倍空间还在这里嘛。好，所以你会发现这里开始是不是跌破了2倍的空间，到这里是不是开始跌破了？在此之前呢，它产生的是什么？它产生的是170的有效跌破啊，以及呢170的转向和有压力啊，和有压力。当然呢，股价重新回到170上，那你可以再次去看一下，比如说啊，这里回到170之上了，虽然不是有效回归，但是又跌破了哈，跌破1天，跌破2天啊，然后呢，你去看一下是不是又跌破了呀？是不是这里又出现了有效的跳空跌破啊？当然，正常来讲，一次有效跌破，你就可以用这一点去跟踪了啊，就用这一点去跟踪了，除非下次呢它又站回了170呢又变成上行的啊，你再去看一次跌破啊，不然的话呢，基本上在变下行之前的这一次跌破就够用了，就用这个去跟踪。像这种都是不是有效突破170啊，很快又跌回来的，这种跌破就不用去看是不是有效跌破了，因为它都不是有效的账上啊，它不是有效的账上啊，有效账上你也可以这么去看啊，这个突破1天，突破2天，是吧？第2天就走弱了。好，股价呢后面啊突破1天，突破2天，第2天呢就是一个压力了，它都不能够有效突破了，所以170的突破和跌破都可以用2天去看。好，所以股价MD 是怎么样慢慢的走入熊市的呢？就是这么一步一步的趋势的改变，直到现在。好，那么现在的股价走势有趋势的反转吗？有出现趋势的反转的情况的感觉吗？如果觉得有的啊，回复个6啊，没有的回复个7
阿哲发现其实 MD 呢也有很多人在讲的也有很多人讲，特别是还有讲抄底的。至少从日线上看，阿哲是没有看到什么抄底机会的，因为所以阿哲也很久没有讲 MD 了。之前在这附近呢，还有讲过那么一次最后一次讲应该是在这里，阿哲的视频，阿哲的频道最后一次讲 MD 呢，应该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当时这个位置讲过一次 MD， 后面就没有讲了，彻底没了，后面彻底没了。后面彻底呢，就是在34天线往下拐，是吧？它一直34天线往下拐5天线呢在34天线之下波动这3个均线长期、中期短期都是往下的。那你说要等它反转，那你连34天线都没有往上拐，你更不要说170了。那你看一下你这个看一下这个距离，你就知道目前是处于熊市当中彻底的熊市都不用说。好，那熊市当中呢，我们的思维是什么？就是下跌当中呢，它哪怕上涨以反弹为主，是吧？哪怕上涨以反弹为主，所以在这个位置开始上涨以反弹为主，上涨以反弹为主。你会发现为什么很多同学呢，他是在这种股票上，他一直想的是我去抄底我买进的同学呢，可能我想的是，下跌呢我也是拿着。如果目前是一个熊市的思维，那么下跌就应该是拿着，是吧？是没有问题的。就如果你说就当时170天线往上走的时候，好，你说阿哲我下跌我就拿着，那你好，你这一天你在这个位置下跌，这一天下跌，这一天下跌我下跌我拿着，下跌拿着，下跌拿着，你会发现这个位置有问题嘛？这个下跌拿着其实从长远来说是不是都还能被突破？因为牛市当中高点突破是正常的，所以下跌拿着也没问题。虽然这个操作比较简单，比较粗暴，但是在我们所说的这个牛市当中是 OK 的，就是因为你会知道是，如果牛市持续，它的新高会被刷新，那么你哪怕说我不小心在高点买进了，好，我拿着，我等它创新高就行了，是吧？170天线一直在上行嘛，你会知道今天的收盘比170天前都是高的那么我拿着 OK 没问题，这是熊市的思维。好，当市场转为了一个那是牛市的思维。当市场呢转为了熊市之后，我们的思维就不太一样了。我们就是下跌呢后的上涨以反弹为主，下跌的上涨以反弹为主，尽可能找的是做空的机会，而不是做多的机会因为你不知道熊市什么时候会再次的结束，再次的反转，出现牛市进行时，因为你知道这个难度是比较大的。就好像之前很多次下跌，但是你会发现之前的很多次下跌其实都没有进入到熊市，所以很多时候它的趋势不会那么简单被改变。只要在牛市当中，趋势我们认为不会那么简单被改变，它下跌就找买进机会，直到有那么一些时候出现了熊市的迹象，开始要小心。当完全确定是熊市时呢，我们右侧会比较慢一点，因为趋势本来就很难左侧去判定。我们用左侧交易你可以知道呢这些位置是高点这些位置是高点是风险，但是你不会去知道的是它是不是真的会影响趋势。所以趋势呢往往左侧是判断不来的，一般趋势呢只能用右侧跟出来，左侧能判断出来的高点和低点在当下你是不知道它会影响多大的你是不知道它会影响多大的。就像美股市场高点逃顶，我们说三阳小顶是吧？逃了那么多次顶，你哪知道哪次顶会影响趋势？所以你不知道为什么这次顶逃了之后它就大跌了，它的趋势就可能改变了。前面用三阳小顶逃了很多次的高点，但是那些高点都是小高点，那些高点后面都被突破了，那些高点都是短暂的，都是小的。这就是左侧，就左侧呢你是能够逃到高点，抄到低点，但是你当时买进和卖出你是无法去保证那个低点和高点它会不会影响趋势，因为这是左侧干不来的活，而趋势呢只能用右侧去跟出来。好，所以当时走到这些位置的时候，你就会知道了，它彻彻底底的已经是到了一个熊市的环境当中彻底进入熊市早一点的话呢，可能用这个有效破位
我们去说到这里开始从这里开始我们说进入到了一个熊市的范围。真正的确认呢应该就是在这些位置是完全确认是熊市了。好，那么我们确认之后，你就开始应该是以空的方向去考虑，而不要说我还是以熊市当中我越跌越砍。那么越跌越砍的结果就是你不知道它何时会是真正的低点。那可能你每次低点你都买到了，每次低点都买到了，但是你会发现过没多久又是一个低点，是吧？每次低点我都补仓了，很精准，每次补了它就涨，补了它就涨，补了它就涨。但是你会发现低点呢在熊市当中会一直的被刷新，这高点呢会一次一次的降低，所以当前也是一个熊市的结构。那你说 AMD 什么时候能够变得不那么熊啊？我们不是说你要等到它突破170确认有效突破然后再转，那个呢是已经是很明确有点牛市进行时了。那这个时候的熊市，它首先要走出结构上的不一样吧？它是不是这些高点都在降低啊？低点是不是也在降低啊？它能不能有那么一次低点不降低？如果 AMD 有一次低点不降低，高点能够有新高，那哪怕它没有突破170，是不是开始在结构上小级别它已经变了虽然说日线呢可能170你说突破很难，那你说我打开30分钟呢？我打开30分钟呢，看一下，打开30分钟，那30分钟的牛市进行时是不是就很容易看了呀？它就会比日线的要看得快一点。你看，其实你所看到的目前的34它呢其实就是在30分钟左右接近170的价格，接近170的价格你可以看一下，就按照刚才我们所讲的，那你看一下嘛，这一个170是不是掉到你在日线级别呢？它离得还远，你掉到30分钟，是不是用这种跟踪的方式，你去看一下，从这一波下来有没有出现我们所要的进行时，牛市进行时是不是有啊？这里开始出现了呀，这里突破第一天第二天跌破了不算突破第一天、第二天，好，这个位置开始30分钟，在这之上，我用这个牛市的思维去考虑，可以吧？但是只是30分钟不是日线30分钟，日线呢还是熊市。好，30分钟这里有机会开始走出牛市，但只是30分钟。好，那么牛市进行时，它突破满足第一个条件，那第二个条件是不是1倍空间啊？那你是不是可以看一下前面的低点到这个价格？那1倍空间在哪里？是不是1倍空间差不多是在这个区间它突破之后呢，立马跌破了。它突破之后到2.5的时候出现了压力突破之后跌破。那一般如果说我们要去看牛市进行时，它是不是应该跌到170这里要有支撑？但你会发现它没支撑，它突破200之后好现象，有进一步进入到牛市的可能。一旦它回来170呢有支撑之后，那是不是在日线上它有可能从30分钟慢慢的波及到日线？因为它肯定是小级别先变，然后小级别慢慢的像那个多米诺骨牌一样，小级别呢先被推倒，而后呢慢慢的推倒的数量越来越多，而后到了这个大级别30分钟呢先完成这种牛市的结构，然后才有可能在日线上去完成如果你说这个10分钟、30分钟都完不成，那你说日线级别就更不可能完成了所以当时跌下来170呢没支撑，那么这一个牛市进行时呢就没能够走到底170呢没往上拐，没出现支撑。那像之后的这些就更不用说了，30分钟你170都有压力，你更不用说日线了，那日线更加不可能反转了，是吧？30分钟，好，往下再看到这里。突破第一天，突破第二天，是不是往上突破了？好，看一下1倍空间，是不是看1倍空间左右这一波呢走的比较高，走到了3.5。有时候你发现，如果这个小低点离这个均线太近的话你也可以去取一下其他点。当然，其他点的话呢，一般如果这个靠近的小低点太近了，你看一下最低点。最低点，当然这个位置它不太走得很好，不太好因为它靠得太近了，这个调没有调深一点那么我们依旧也可以去看它的2倍，画一下2倍空间。
好，两倍空间的大体在这里也被突破了吧？好，突破之后呢，股价走势跌到这里，请问这个位置出现的有支撑现象吗？这个地方有没有出现支撑现象？有的回复 Y 啊，没有回复 N 啊，不能当成阿哲在讲啊，阿哲讲久了会很无聊的啊，要看一下大家的评论。好，这个位置有支撑的感觉嘛？我们说3个条件嘛，就是它什么情况下呢？这个级别有可能会进入到牛市啊，就是大概率已经是牛市了，或者说大概率呢，它至少不是熊市啊，它可能会转为震荡，它可能会转为牛市。但是它这里，它一旦满足那3个条件啊，基本上啊有脱离这个熊市的一个潜质了，机会了。一个就是170能不能被有效突破啊，一个呢就是这个它的2倍空间能不能被突破。另外呢就是170天线上行有支撑。其实在这一波行情当中呢已经接近了，因为它确实它170突破了。2倍也突破了啊，2倍也突破了。好，往下来的时候，170天线是不是也是往上走的？是不是也是往上走的？啊，但问题是它在下跌的时候呢，它没有支撑，它跌破了，所以170呢继续又被带下来了。啊，什么起点怎么定的？就是测的点嘛。正常你就直接拿突破前的低点嘛，就是突破前的低点，突破前的低点。如果是跌破呢？就跌破前的高点啊，跌破前的高点。好，那么你再往下看，是不是170正常就是压力啊？30分钟都过不去啊。好，这里过去了啊，这里呢肯定是过去了。过去之后你就测什么？测2倍空间，测这里。因为突破前它没有太多低点，它突破前呢，它的前面没有特别明显的低点，那么就只能选这个低点了啊。好，它是一个单边的突破。好，那么测的时候呢，是一个低点垂直距离，就离170的垂直距离，这个点到这个点。好，那往上看1倍在哪里？往上看1倍在这里，是不是这里正常应该有一个压力？就是熊市当中它就是一个熊市的压力，就突破的压力啊。这里呢很明显是没有有效去突破这个价格啊，一直在震荡啊往下走。那往下走呢，170是不是有往上拐，但是也被跌破了？也没支撑，所以这一波呢也不行啊，所以我们再往旁边看，往下看，好然后到了这里开始，其实你会发现其实都到了最后一步了，是吧？都到最后一步，但有时候这个位置是没有突破的，这里低点啊，然后高点，是吧？突破之前的低点嘛，然后往上看2倍，差不多也在这个位置。啊，所以呢，它的突破没能够去进行，这个呢是连2倍都没突破啊，这些位置都是2倍都没突破啊，170不能突破，170不能突破，是吧？30分钟都没有构成，那不要说日线了。有些同学说阿哲现在 MD 我这个看日线的话，我这得看到什么时候，它得涨到什么时候才有可能是熊市反转啊，牛市进行，是吧？那你说，那你看30分钟，30分钟呢，如果能够产生明确的牛市进行时，那么至少日线是不是有机会去往170去冲一下啊？好，那你会发现这些位置都没有支撑，它这个2倍空间肯定也没有嘛，是吧？2倍空间，差不多啊，也是没有突破2倍空间，170天线呢也是往下走啊，这个呢也没支撑。啊，然后你就可以这么去看啊，这个基本上170是不是这里又是压力啊？2天都没突破到啊，现在呢走到现在了啊，这个好跟了这么久，应该知道了吧？在直播间的同学应该知道这3个点，它不一定是同时出现，但它肯定的是第一个条件肯定是先出现的，就170要被有效突破。如果连这个条件都没出现的话，那就太早。好，那现在。请问 MD 30分钟，叫 AMD 30分钟，请问现在170突破了没有？就170有没有有效突破？有的啊，如果有的，回复个6；没有的，回复个7。就目前的 AMD 170突破了吗？我们说先第一点，就是另外2点呢，我们再看。但是我们先看一下第一点，第一点是170能不能被有效的突破。
那么它是不是首先是回复6和7的都有啊，30分钟会稳定一点啊。为什么阿哲喜欢讲日线？因为日线的技术面稳定。那你说我看1分钟可以吗？也可以，但是1分钟呢，哪怕出现了，它可能也就没过几分钟，可能我们所说的牛市进行时又变成熊市进行时了。就是你越低的周期呢，它肯定稳定性越差，你波动个几根 K 线，可能就结束了啊。好，那么30分钟至少呢还是有机会影响到日线的，因为30分钟往上，基本离日线就比较靠近了啊。好，所以30分钟一旦构成了牛市进行时，那么日线级别就会被影响到啊。好，那么这个位置我们看到突破的第一天在哪？突破第一天，突破第二天，那么这是这里。它目前是已经收盘价能够在170上了，但是2号 K 线呢没有出现特别有效的突破，它突破之后又跌回来了啊。但是我们至少知道突破之后回来之后，它的低点在这里。那目前的突破是有效的，因为它突破之后它没有跌破2号 K 线的低点，是吧？它虽然突破之后就回来，但是它没有跌破2号 K 线的低点。感谢我们小丽同学的夸奖。好，那么它当前 AMD 的状态就类似于目前的纳指反过来一样啊，就是它刚突破2号 K 线，但是突破之后呢，没有往那个方向呢去波动啊。但是我们知道 AMD 呢，它的牛市进行时是满足了第一个条件，就是对170天线30分钟有效突破了一下。好，那么我们就知道的是2号 K 线的低点。就这一根 K 线，它的低点被再次跌破之前，在30分钟的时间点内AMD 是可以用牛市的思维去操作的，不是说它走为牛市，而是我们开始以牛市的思维去操作它的30分钟是没有问题的，因为它已经构成了突破，在它再次出现一根阴线跌破的时候就再出现这么一根阴线把它2号低点跌破的时候重新跌回到170天线的时候，就再次发生这种动作之前呢，我们以牛市的思维操作它的30分钟是 OK 的。好，那么现在我们就应该把它的2倍空间画一下因为它前面这里有个低点，我们以这个低点先看这里不是很精准，最好是你能够算一下因为这2个点呢它差的不是很多，你也可以都用但是现在呢我们用这个临近的低点。好，2倍空间 103.15， 那么我们就可以做一笔交易。大家注意，就目前我们说到交易的问题，刚才是分析好，那么一旦产生了牛市的思维，那么是不是30分钟 AMD 可以看多呀？是吧 ？AMD它的30分钟满足了我们这个条件，那么是不是可以开多单？那么30分钟怎么看多呢？就是我们的防守位是2号 K 线这根 K 线的最低价格。如果你比较激进一点，你说我放到等它有一根 K 线跌破170也行，但是你的止损就会大很多了大很多，就是你最好呢放一个合理一点的止损170或者说2的低点作为你的止损的空间。那么往上看就是2倍，就 103.105， 这就是你本次交易的一个风暴比好，当然30分钟会有一个问题，就是你可能下一天可能一个高开一个低开，可能就破了止损或到了目标所以周期越小，你的一个操作呢其实会越不稳定，就是你的这个交易但是我们可以这么去看。好，现在我们画一下2号 K 线我们把这一个目标放到2倍而后呢你的止损差不多，如果是放到170天线，那么你的风暴比就能够在小级别上达到了 8.64 你的目标呢是2倍2倍，也就是说它的这个位置你认为这里是一个重要的压力位在突破了我们的2号 K 线之后，它的重要的压力位在这里，虽然它不一定会达到这个地方，但是我们认为在不跌破不回归到熊市的时候，它大概率呢会走到2号这个200%，就是往上看1倍的空间它大概率呢会走到这里，再遇到明显的强的压力
啊。好，而后呢，我们再相对死板一点，就是它不到这个压力呢，我就不走啊。那么我是往下，我的止损在哪里？我往下的止损是不是就应该是这个低点左右？当然，这个位置的风暴比是不正常的，因为我们要取的应该是它的高点之上我们应该取的是这个价格我们应该取的是它的高点之上突破的位置去买进。好，那买了之后大概也是 2.59， 也是合理的风暴比，也是不错的风暴比，是吧？ 2.592。好，那么底下的止损 0.89， 往上看呢2.30所以能够明白吗？就是在日线上，在30分钟上，你都可以这么去看。那你说阿哲，那这里如果它的牛市进行时，它不能够进行到2倍空间呢？那你就看一下，它有可能重新回归熊市。那一旦回归熊市，我们是做多还是做空呢？是不是开始转为熊市的思维？那是不是空方的思维？空方的思维在打了你这一笔止损之后，市场重新回归到这一个170天线之后，我们是不是应该以熊市的思维去交易啊？是不是能够明白吗？如果它打了你多单的止损，就说明它重新回到了熊市，这个牛市它没有继续进行，它重新回来了，那么你就应该开始继续的看空，开始认为呢它还会下跌。那么目标位一般也是前面低点因为熊市打破新低是正常的现象，牛市呢打破新高是正常的现象。那么如果回归了熊市，那是不是打破前低是正常的？就好像前面的每一次行走，你会发现刚才我们所看的这每一次的这一个30分钟波动熊市思维它就是会新低，所以一旦牛市失败，牛市进行失败，重新回到170天线下，重新回归，是不是新低是很正常的？就它突破之后呢，又跌到170天线下了，那是不是新低之后是正常的？好，那突破之后，我们说跌回来170天线，那是不是目标新低之下是很正常的跌到170天线，目标新低很正常股价呢碰到170，新低之下是很正常的好，在熊市当中重新回到170之下，那是不是新低是很正常的？好，那包括现在170天这里如果再次受到压力，再次往下，那是不是新低是很正常的？能够明白吗？这是趋势，我们说不会轻松改变，而是要跟踪。左侧好就好在你确实可以买到高点不对，确实可以卖到高点你可以的买到低点，但是问题左侧就是他不知道你买的这个级别是大还是小，你不可能说我左侧我卖到一个高点之后，它这个高点就每次都是熊市的高点并不可能因为你只有跟踪才会知道下面的市场是怎么去走的没有人呢能够说提前1年告诉你明年是熊市明年是牛市如果有，那么它是猜的像我们在24年年底的时候，很多投资分析者，很多呢这个交易员是不是有发表了一些自己的看法25年呢会是一个牛市，25年呢会持续上涨这个标普25年的目标位我放在这个7000点这个6000点是不是都有？但是你会发现这些其实价值不是很大，因为到我们3月份出现了下跌跌了1个月之后，他们就变了这个目标位呢开始由7000点呢调到了这个6000点这个认为呢这个25年能够走这个牛市的概率呢从这个70%-80%调到了50%-60%所以你会发现能够提前告诉你的很多的预测，其实最终还是得要落在 K 线上，落在这个趋势上，你还是得要自己去跟踪是吧？但你说你上一年预测今年80%是走牛市，那你这个这怎么来的今年呢跌了1个月，你说这个80%没有了现在50%，好，那是不是下一年再涨？没有，下一个月如果4月份再涨1个月呢？如果4月份涨1个月，那你的50%是不是又变回80%了又跌1个月你又调了又涨1个月你又调了，那没什么意义。所以趋势呢是跟踪出来的，而不是我们说预测出来的。你是可以预测到某个高点某个低点，但是你很难预测的时候同时告诉别人这个高点是
多少时间的高点啊，比较困难啊，或者说很难去做到，哪怕做到了，很多时候也是运气的成分啊。所以这个左侧和右侧呢是两套思路啊，一个呢是短线，一个呢是趋势跟踪啊。好，这是今天呢阿哲所讲到的一个趋势方向的内容，也是目前我们对于市场的一个研判的方式啊，研判的方式。现在能够理解阿哲所讲的这3点吗？我们最近一直在讲的这3点，视频当中阿哲呢是很难去讲的特别清楚，但是今天的直播应该是讲的比较清楚了，包括它的一个逻辑是怎么样的。明白的同学，你可以回复3个9啊。阿哲看一下评论啊，刚才有看到评论，是的，就是你在哪个周期交易呢？你最好就以那个周期为准了。就是你在哪个周期设定的交易，就是我在30分钟我设了一个止损，我在30分钟设了一个压力，那么我就用30分钟的图表去看了啊。我们的收盘，我们就按30分钟的收盘来看了。就是你不要说我在30分钟设了交易之后，我跑到日线上去看啊，那你就看不出什么。好，那么重新回过来，我们来看一下这是纳指的30分钟，就是纳指呢从这个高点下跌啊，跌了30分钟。那我们刚才所说的逻辑，你在日线上可以看30分钟，其实也行，但是你要注意的是，你看哪个周期，它就是哪个周期。它可以算是日线的一个压力，但是30分钟的压力可以算是日线的压力。但是我们说你观察哪个周期，最好就先以那个周期为主。好，这样现在呢，纳指30分钟，你说我可以这么去看吗？是不是也行，也没有问题啊？好，当时呢这一波下跌啊，以及呢它的进行时，你也可以这么去认为。只是这里有个比较困难的就是。纳指呢，它前面走了一个很明显的一个震荡，是吧？在震荡之前呢，170是往上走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震荡行情呢，一般它会达成一个条件，就是有效跌破170，就是很容易的达成。因为震荡行情，我们知道我们的170是怎么走的，它是跟前面的170天前的价格比的。如果它是震荡呢，你会发现170天线它就很容易往下拐。它呢就很容易被跌破，因为震荡行情会把很多的收盘价它靠拢到了某一个区间，那么这个均线的效果就变差了。所以为什么震荡行情均线的效果会变差？因为它的整个价格区间都在那里了，筹码都密集在那里了，所以它的均线波动就会拐来拐去，拐来拐去啊。好，但是我们依旧可以去看的就是2倍的空间，就是跌破之后呢，2倍会是一个我们所说的这个支撑啊，支撑。好，那到2倍呢出现了反弹，是吧？然后跌下来到2倍可能又出现了一个支撑。好，当股价呢开始跌破170的时候，又顺便的可以把这个2倍跌破的时候这种时候它的下跌幅度呢将会是在震荡行情当中比较大的。好，那么170开始往下拐，突破呢是不是也是看2倍开始呢走为熊市？而后呢，你就正常按照那个逻辑去看，如果能够突破2倍，是吧？很明显这一波上涨它突破了2倍。好，突破2倍之后呢，你要看一下这一次往回踩，它能不能170变成支撑就是这样子3个条件。一般170变成支撑是就一旦走出了熊市或一旦走弱之后，不管是哪个周期，170成为支撑的一个概率就会变低一点变低一点。好，我们看到现在。现在的行情从30分钟来看，其实170天线离得还比较远，是吧？它离得还比较远所以你说阿哲这个周五上涨得很强势，30分钟一般是2到3天2到3天好，那么170的均线，它呢是不是和 MD 呢还差一点 ？MD 呢至少还突破了，像纳指呢，它是不是？它没有突破，它离得还远，所以哪怕周五的时候涨得很强势，但其实30分钟它离这个170还有一点距离，它目前还是属于熊市的反弹
还是属于熊市的反弹。这是纳斯达克指数它呢还不能以牛市思维去看，它和 MD 呢是不是还差了比较多？所以当前的纳指哪怕周五涨了，那小级别呢它都还是不能回归到牛市的思维，还是以熊市反弹来看。而后它的一个压力位呢就是170就是30分钟这一波上涨压力位，首先第一个是170就是我们按30分钟来分析，现在呢不是日线就是往上去看，就是第一个压力就是170这是我们所讲到的。好，我看很多同学呢回复了999那看来大家这一个逻辑是没有问题了。那么接下来我们需要讲到的是今天的作业部分了如果是老同学应该知道，我们每节课都会有安排课后作业。一般呢我们是每周的周天到每周的周五，就周天、周一、周二、周三、周四、周五这6天时间基本上呢都有课程，就早上10点甚至呢周六现在也安排上了 Lucy 老师的课。好，那么7天时间早上的10点香港时间都是有课程的。那么如果您是非订阅的观众，您看的是公开课，那您可以看周天和周一的。周天和周一是阿哲的公开课，就是您不管是订阅阿哲还是没有订阅阿哲你是不是阿哲的频道粉丝，那么都可以去观看到这2节直播。但是呢从周一后周二到周六这5节课程，早上10点的5节课程，那必须得要是订阅观众才能够收听。它呢是在一些我们思想的直播间必须得是订阅观众才会收听得到。所以如果您是今天第一次来到阿哲直播间，那么希望大家一定要先点一个订阅点一个订阅。好，那么点完订阅之后，我们今天的作业就是为了大家能够确实能够把这个方法学好。如果你确实掌握了学好了，那么作业你应该也能够做得对。到时候会有专门的助教老师给大家去进行一个教学，就是作业你写完之后你交给助教老师，他会帮你批改，看一下你今天是不是真的把这3个条件看懂了然后呢他会帮你去批改，没有问题之后就说明你这节课的知识点大体是学得很认真，确实是掌握了那么后续呢其他的课程其他的内容你就按部就班的去学而后我们去应用到实战当中就 OK 了。那今天的作业是什么？今天的作业就是找到一只你所关注的股票，就是你关心的股票，你看一下你最好就看日线嘛，日线呢比较稳定一点日线比较稳定一点，其他周期呢会比较乱日线会比较干净。正常来讲周期越大它的噪音就越少，噪音越少你的技术面所用的方法就会越稳定。你说我看1分钟的 K 线和看10分钟的 K 线，它肯定噪音是不一样的。所以当你学习一个方法之后，你最好先看到的是日线日线。好，那日线呢会比较合适一点。好，那么在日线上找一只你所关注的标的，然后你去找一下它是否有出现熊市进行时或者说牛市进行时。牛市进行时不用阿哲写出来吧，就反过来，知道吗？就刚才我们讲 MD 的那个逻辑，如果你知道明白你可以回复一个8回复个8，就是牛市进行时和熊市进行时都知道吧？刚才我们所讲的 AMD 呢，就是用这一个牛市进行时来去进行观察的。好，那么牛市进行时呢，就是170天均线会不会被有效突破，以及呢突破之后它向上能不能涨1倍空间，而不受到压力能够去突破。好，那股价呢170天线它会不会走为上行并且产生支撑，这是三个你要观察的一个现象。而当出现第一个的时候，你开始可以进行牛市的思维。牛市思维呢，就是找做多的机会。好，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开始小仓位的去做多为什么是小仓位呢？因为出现了170天均线有效破位和突破之后呢，它只是刚开始步入到有可能趋势转向。这个时候你做的方向呢，
是刚开始趋势转向时候的买卖，那么你的仓位不能太重啊，仓位呢正常你控制在1到3成，1到3成。好，当你发现股价的一倍空间都无法产生有效支撑和破位的时候，这个时候你说我的仓位你加到3到5成或3到6成，那是 OK 的啊，就是已经开始一倍空间都被破了啊。当然呢，2和3它有可能会不同的一个顺序出现啊，所以基本上出现这2个条件，那基本3到6成，而后哪怕都出现了，正常也不建议呢仓位在某只标的上投入超过6成仓位啊，这是不太建议的啊，满仓就更加不应该了。好，那么现在你就看一下你手中的个股，首先你要回答一个问题，它是属于牛市的思维操作下还是熊市的思维操作下啊？这是第一个问题，大家记住了啊，作业上要写明的问题。好，第二个就是当前你手中所关注的标的在日线上，它是处于哪个过程？它是熊市进行还是牛市进行？如果是熊市进行，那它到了哪个步骤？如果是牛市进行，它到了哪一个步骤？啊，如果是彻底的已经走牛了，你就到时候你就说是0啊，都没有问题啊。如果是刚转势，你看一下它转势转到哪一步了。好，就这2个啊。如果你是更加这个倾向于交易的，你也可以把交易的风暴比写一下啊，就是否产生交易了。如果有啊，是牛是熊，看多看空啊，风暴比你可以写一下。如果出现交易机会的，没有的话呢，或者说不知道怎么设置的，就写1和2啊，写1和2。好，这是我们今天的作业，就是把你手中的股票按照我们今天所讲的牛熊进行时，你去看一下，去跟踪一下啊，就这一个。如果觉得复杂，你说啊这好难，那你就看你能看到多少，你手中的股票目前按照刚才所讲的170天线观察，你能看到多少，你就写多少啊。所以今天的作业是这一个，就按照刚才我们分析 AMD 的那个逻辑来。如果它是在已经170天线长时间走下的，那么就按照熊市进行时来去观察。如果是170往上走的，你就看一下是牛市进行时。好，这是今天的作业啊。这个作业呢，记得交给助教老师，助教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阿哲发一下啊，他的 Telegram。好，那么这一个位置看到这里，阿哲呢在评论区当中发了助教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你呢给他把作业发过去啊，写完之后发给他，然后他会批改。如果你觉得有问题，那么你可以去询问他，让他辅助一下你把作业写完。但是千万记得要完成。明天早上阿哲呢会把这个作业呢做一个整体啊，我们做一个批改啊。当然呢不是说每个同学都批改啊，这时间可能不够的。我们会抽取几位同学可能做一个批改，看一下大家手中的股票所关注的它的走势，按照这个趋势跟踪来说，它是走到哪一步啊？这是我们今天的一个作业。然后再说一下明天的课表或本周的课表啊。